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小廖。今天是难得一遇的一个大潮，你看这个底下，好多人在这里抓蛤蜊、海蛎子呢。啊，走，咱赶紧下去。船上全是人，咱得赶紧的抓些海鲜了。走，咱找个好地方去。哎呀，我找个好地方，这个地方特别多。哎呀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铁杆不便宜呢。靠近，慢慢移动。这一下刨出来的，你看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刨出来了5个。哎呀，这沙里还有呢。你看，收了，先放咱小桶里。哎呀，这泥泞的，这泥土啊，你看。又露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又是一个。找谁啊？啊，他给你要到手。哎呀，你这水谁会跳进那个身子啊？还死水呢，这个。来了嘛，你们。我来带他去送的，现在俺这是。这一下，一个，哎呀，气人呀！一小堆了，比那个蛤蜊贵多了。这个铁杆，就在这一小片就整这么多，你说这里得多少吧？这是我这一会儿刨的坑，就这一些就刨了不少了。你看他们。都有自己的打下的小片地。太多了，这边我发现这水有点涨了，刨出来都看不清了。你看，这底下这蛤蜊，哎呀，不小。你看，可能有泥，你们看不清，但是确实是真不小。哎呀，这也是。哎呀，给你们看这一会儿。哎呀，虽然都是泥，但是这个蛤蜊确实是真不少，而且个头挺大。这多少了？你看，小半桶了。哎呀，继续整一下。哎呀，脚拿不出来了呢。你看。看着也不小。哎呀，这真是一个体力活呀，真累呀！哎呀，继续啊！哎呀妈呀！哇，
这个好漂亮呀、这也算挺大的了。哎呀，我看也整了不少了，给大伙儿看咱今天整的这个。那个小桶放不下了，我直接借了个网兜子，像那个阿姨，那个阿姨经常过来摸，和我也挺熟的。我看今天就整这些吧，我掂量得多吃。哎，几十斤，至少得几十斤，真的太沉了，这个旮旯都是水，真不轻快。我看就这样吧，这期视频到这里吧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，我要回去了。